好嘞，好了吧？算一算够了吧？玩也玩够了吧？好了嘞，好奇怪啊！桃园的人讲什么你们都信，我们这种正常人、做工的人怎么讲你们都不信，是吗？是吗？是这样。我有看过所有的直播，好笑，蛮好笑的。你怎么回答我的？你讲了什么话？我是不是一个人？是。我在里面跟你的小弟怎么讲的？讲完，你怎么找我出去的？找我出去，你又怎么想的？好人都你在做，坏人都我在扛。再怎么样，我一个人去面对你们所有的人，跑了没有？你跑，你们一句话都不听我讲。进来的人先动手，这是对的，是吗？你就是对的，没关系。你认为你们是对的，我一直都没有出面，为什么我不出面？我觉得小事，我没有提告。我觉得在网络上面，大家都是为了赚钱。大家说真的，赚钱很辛苦。我浪，我浪。你有些人被人家玩去了，你不知道，放了我一个人。我不追究任何的一件事情。结果我今天被人家对待的是这样，证明的是什么？你把人家当朋友，人家根本就没有把你当朋友。人家对你有恩，我报恩，人家也没把你当朋友，反而还被人家摆了一道。不止他，还很多人还摆我一道。没关系，社会上再怎么现实，再怎么黑暗，我阿正永远都是在做我自己应该做的事情。我明天还是要上班，我在这边，我有宣告，警察你也不用去找我，我们要提告，我们要对他们怎么样，不用再找我了。一个人固然有错，但是罪不至死。我觉得，我就算今天去到苗栗、台中、高雄、嘉义，也没有人敢对我这样。就是要维维你们的地区敢对我这样，谢谢你们，谢谢桃园的弟兄们，谢谢。我要真感谢桃园的弟兄们，是你们让我看得更清楚、更明白这社会上的黑暗面。感谢。我阿正虽然有时候喝酒下去，真的比较没办法控制自己的行为举止、言行举止，但是
确确实实，罪不过死啊，罪不至死啊。本来是没有要开直播的，我也没有打算要在直播上面卖东西。在这个台湾的社会上，虽然钱很难赚，但是每一个人还是很巴结的在工作，在赚钱。在这边，我只能说，就像台中的朋友讲的，公道自在人心。我没有要说谁要赢，谁要输。就算我输了，我赢了又如何？我只是想跟线上朋友讲，有些东西，有些事情，该适可而止就要适可而止啊。在这边，我也很诚心的跟一些线上的大哥、兄弟朋友们说声抱歉。那在说抱歉这当中，请一些大哥大姐们要明理一点，要明理一点。我只是小小一个做工的人，每天都是做工在过日子，没欠谁，我也真的没怕谁。生命有多少我是不管，但是我想跟线上朋友讲，适可而止。得到了人脉，得到了利益，要懂得适可而止。钢铁爸也有私讯我跟钢铁爸回了一句话：懂我的人就懂，不懂我的人，我多讲也没有意思了。我跟钢铁爸讲，我很尊重你，你也知道。我很尊重线上所有的朋友，你们也知道。结果我被人家当成白痴在耍。好，没有关系。这所有事情我都忍下来了。我想跟线上朋友讲，你们的人生当中，不是只有网络而已，有很多事情是等着你们去做的。不要一直去沉迷网络。我真的很对不起大家，因为我也很对不起一些关心我的人，甚至是帮我的人，我真的很对不起他们。我今天也有喝酒。我想要说的是，很多事情，很多眉眉角角的问题，到这边要适可而止了。我们吃不好，睡不好，要吃的比任何人还要多。但是我阿正可以跟你保证一件事情，我没有怕过任何一件事情。我希望从现在开始，你不来招惹我，我绝对不会去，我不会去招惹你。你如果敢来招惹我，公道自在人心。我不管你创了多少假账号、分身之类等等的。我只能跟你讲，我就是爱开直播，爱喝酒，而且我会坚持下去，到我死的那一天为止。记住。
记住，这几天很谢谢线上的一些朋友都关心我，然后照顾我，真的很感谢你们。我确实有做错，但是我罪不至死啊，真的。警察一直在找我，我都不出面，不是我不敢出面，是当天的事情，为什么你当天没有找我进去做笔录？为什么要到之后你才来找我做笔录？是因为事情闹太大了，是吗？事情闹太大了，你不得不处理，是吗？也没关系，我替你们扛了，我背了。我慎重跟你们讲一次，从今之后，我直播召开，9招。不喜欢我的人，你可以被续约来看我，你可以离我远一点。我只欢迎志同道合的朋友。人要怎么说谎，那是他们家的事情。我从头到尾我没有说过谎，我都实话实讲。我也是一个人去面对所有的事情，该讲我也都讲了，该道歉我也都道歉了。谢谢你们，感谢。那不好意思，我就先行下播了，因为我想要去柠檬。那如果你们大家不介意的，就来柠檬，好不好？哦，刚好我明天也要上班。好，刚好也有很多人联络我，好，我要一一的去联络很多的朋友，好，那谢谢一些线上的大哥大姐们，好，感恩，谢谢。我只是一个做工的人，一个普通人而已，好，希望大家以后要适可而止，感谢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拜拜。这直播就留着了，好不好？